每到了换季的时分，少不了有许多人咳嗽，特别是抵抗力比较差的小孩子。关于小孩咳嗽来说是要好的慢，特别是晚上，不光是小孩睡不好，大人急着也跟着一起睡不着。最近呢，也有许多的妈妈问有没有什么方法能够快速根治小儿咳嗽呢？一个简单的食疗就行了。下面说下这个方法：一、选择浅黄色皮滑的雪梨，洗净；二、接下1/1作为盖子，挖空梨心；三、放入20克花椒、2粒冰糖，再把梨碎拼好，用牙签固定放入碗中，上锅蒸半小时左右即可。四、蒸好的梨十分柔软，拿小碗吃也很便利。吃的时候，家长们先把花椒挑出来，梨子蒸出来的水全部吃掉。只要是伤风引起的咳嗽，这个是十分管用的哦。冰糖花椒蒸雪梨还能够去除痰热、滋阴润肺、降火解毒，大人风寒咳嗽也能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